在这个三峡昨天呢，六七点钟突然爆炸，可是军方好像也特意的掩盖这个消息，让我们新北市很不满。是，我觉得就像在任何一个地方，只要发生重大的意外，不管是属于这边的单位，一定要紧急的通报。那紧急通报的话，政府可以发挥一个统合的力量。所以像昨天在三峡这样的意外，又造成人员的伤亡，其实军方不应该自行处理，一定要做一个紧急的通报。那我们不论是消防体系或者是卫生医疗体系，一定全力的支援。是的。